大家好，我是小徐，今天录这条视频是为我们狗舍101只狗狗录的，我想给他们求助一些就是食物跟物资。这段时间大家也知道比较特殊，我害怕就是等过段时间食物还有药品买不到了，这些狗狗万一生病或者食物断了，我该怎么去维持？因为现在比较严重嘛，我现在住的地方是在裸体，宠物医院在黄冈，医院那边我都去不了了，那边有两只狗一直在医院里面治疗，但是已经差不多了，可以接回我们狗舍，因为情况特殊，两只狗狗现在也没办法接回来，只能一直在医院放着，但是就是医院照顾的很好，大家不用去担心那两只狗。现在最重要的我担心的还是我们狗舍的狗狗，如果万一真的说是食物链断的话，药品断的话，这些狗狗生病啊或者是有什么事情，我该怎么去面对呢？所以我感觉还是提前准备好比较好，我希望各位爱心人士嘛都能伸出援手帮帮这101只狗狗。小徐在这里带狗狗谢谢大家了，谢谢你们。把车送过来干嘛？回去。吃了我吧！
嗯